对于慢性咳嗽的一个治疗的话，你说是哪些中药能治疗的话，我觉得这个问的话是有一点太笼统了，因为咱中医的话是个个体化的一个治疗啊，也是根据它不同的一个辨证分型来进行治疗的，不像西医的话，我治疗这个咳嗽或者治疗哮喘，我用哪一类药，大家都是用的是这味药，所以的话，中医的话，我们就进行临床上进行辨证的啊。你就说是如果是痰热晕肺型的啊，我们杏仁呀、桑皮呀、地骨皮呀这些都可以用啊。如果是你脾胃有脾胃的功能障碍的话，我们可以用二陈啊、陈皮呀、半夏、茯苓。如果这是有气虚型的，我黄芪呀、党参呀，或者是白术呀，这些都可以治疗。所以说是没有哪一个固定的哪一个中药能治疗它的一个来治疗慢性咳嗽。对于慢性咳嗽的治疗的话，中医的治疗方法啊也是比较多样的啊，我们可以内治和外治相结合啊。内治的话，我们就是口服啊中药或者是中成药；外治的话，比如我们的一些穴位贴敷呀啊，我们的小儿推拿呀，还有拔罐呀、艾灸呀等等啊，我们都可以治疗小儿慢性咳嗽。所以对于小儿慢性咳嗽的治疗的话，中医的方法还是比较多样的。